说起刘德华，大家肯定都不会陌生。刘德华不光歌唱得好，演技也好。刘德华呢曾经也开过自己的公司，他曾经带火了很多的演员，但其中呢有一个演员让刘德华非常失望。说起刘德华，大家都应该非常熟悉了，无论是演技还是唱歌，从来没有被质疑过。1994年，陈少霞被刘德华看中，并且邀请他加入刘德华的公司，经常与刘德华合演夫妻，在华仔的精心栽培和自身的努力下，也迅速走红。不过，当陈少霞红了之后，陈少霞似乎有些找不准自己的定位了，不仅离开了刘德华和天幕公司，而且还拒绝了刘德华找其拍戏的邀约。再后来，为了20,000元月薪，背叛了刘德华，并且出卖了天幕公司的机密，刘德华公司也一落千丈。这无疑对华仔造成了巨大的损失，以至于在后来的很多公开活动上，刘德华更是不愿意再提起他。从这里面可以看出，刘德华对陈少霞可以说是恨之入骨。媒体当时也透露称，梅艳芳没有和刘德华在一起，很大的原因就是因为陈少霞，所以梅艳芳对他的一举一动都非常讨厌。离开刘德华之后，虽然也红极一时，但是很快就没有什么人气。2000年他突然和无限解约了，然后再点了一个澳洲及华裔商人，坐上了一个阔太太的位置，彻底从娱乐圈消失了。但是没有多久，他的丈夫就生病。